海外维吾尔人在包括伊斯坦布尔在内的许多城市举办各种活动，庆祝了东突厥斯坦共和国成立86周年日。在伊斯坦布尔宰廷布尔诺，东突厥斯坦教育合作协会举办了大型纪念活动，来自土耳其各地的维吾尔活动人士、教授、宗教学者和数千名维吾尔人参加了活动。活动上，维吾尔网络电视、自由网络电视和自由亚洲电台以及一些活动者接受了鼓励奖项。同日，在土耳其波尔萨市的维吾尔学生和土耳其学者举办了以东突厥斯坦为题的会议，会议上介绍了维吾尔人的局势和中国的压迫政策。土耳其警方逮捕了3名涉嫌谋杀维吾尔商人塞麦提的嫌疑人。塞麦提几天前在伊斯坦布尔法提赫地区被不明人士谋杀。警方表示，这3名嫌疑人在逃亡叙利亚的路途中被警察逮捕。同时，乌兹别克斯坦和吉尔吉斯斯坦媒体也关注了塞麦提被谋杀案件。据当地媒体报道，塞麦提涉嫌将7亿美元从吉尔吉斯斯坦转移到国外的一个案件。据悉，塞麦提先是从东突厥斯坦向吉尔吉斯斯坦转移了7亿美元，然后再转移到土耳其。英国、美国谴责港府过度使用武力后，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批评了英美两国的态度。据香港南华早报报道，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在例行记者会上批评了华盛顿和伦敦对香港局势的评论。他说，这暴露出英美政府的是非不分和伪善面目，以及他们的双重目标和别有用心。香港的反政府示威活动已经进行了6个月，但最近几周警察与平民之间的冲突却升级了。俄罗斯吞并的克里米亚有6人被俄罗斯法院判处监禁。俄罗斯法院判处6名克里米亚人有期徒刑7至19年。6名克里米亚塔塔尔人在俄罗斯路斯托夫纳多努的军事法庭受审，罪名是加入一个恐怖组织。根据法院的判决，包括来自克里米亚雅尔塔地区的穆斯林阿利耶夫和恩维尔贝吉洛夫在内的6个塔人被判处7至19年徒刑。乌克兰外交部抗议俄罗斯对克里米亚人的判刑。美国总统唐纳德·特朗普在纽约经济俱乐部发表演讲时批评了欧盟和中国。特朗普表示，欧盟的贸易壁垒对美国生产者而言不公平，欧盟的贸易壁垒很糟糕，在许多方面都比中国差。总统特朗普讲话中对美中贸易关系的状况做出了新的评估。特朗普认为中国的情况发生了很大的变化，现在急于跟美国达成一个贸易协定。他表示，我们也需要，但我们只需要一个对美国有利的贸易协定。